今天来到新古毛呢，就要给大家介绍一些比较家乡风味的美食啊。吃了之后，你可能会想起，世上只有妈妈好。接下来要介绍的这家咖啡馆呢，又是很厉害的，因为它有售卖呢世界各地的咖啡啊，而且听说很好喝。每逢星期天傍晚6点，货架开餐喽。